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读书片刻。被生理需求憋醒的时候，我看了眼时间，凌晨1点半。怕吵醒熟睡的老公，我的动作很轻。上完厕所出来，发现高3的儿子房间灯还亮着，怎么这么晚还在学习？我有些心疼，孩子学习压力大，平常也努力，成绩一直名列前茅。去厨房轻手轻脚热了杯牛奶，想要把它端给儿子喝。走到门口，才刚刚拉开一条门缝，就听到儿子的怒骂声：“这些腿照还不能卖500？你特么到底要什么样的？什么更炸裂的？操！你等着，明天我妈洗澡的时候我给你拍。”我难以置信，僵立在了原地，腿像是被竹签了一般笨重。我听着我那品学兼优的儿子满口下流话，扬言拍我的隐私照卖钱。手上的热牛奶变冷，我终于挪动着腿回到了主卧，泪不自觉流下，又悲哀又愤怒，却又怕误会冤枉了儿子，心里密密麻麻的酸涩，像是被针扎一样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第二天，儿子惯常给了我一个拥抱，吃着早餐的嘴很甜，谢谢妈妈。我看着乖巧的他，心情复杂，忍不住想起昨天晚上的话。我还是难以置信我的儿子会做出那种事情。好不容易等到儿子去上学，老公亲昵贴着我，这是怎么了？愁眉苦脸的。我勉强笑笑，老公，我怀疑儿子跟人学坏了。老公拍我的头，憨厚温柔，怎么会呢？他是我们看着长大的，儿子什么品行，你还不知道？我点头，儿子向来很乖，街坊邻居见着没有不夸的，从小到大都是我的骄傲。没准可能昨天太晚我听差了，误会了呢。老公上班去了，家里只剩下我和女儿2个人。将女儿哄去儿童房玩，我还是忍不住推开儿子房间的门。电脑密码很容易就猜得出来，这孩子从小到大都是一个密码。打开电脑后，我查看微信、企鹅，很多联系方式，发现并没有那些我想的东西。我松了一口气，同时有些愧疚。儿子这么好，我居然还这么想怀疑他，这可真是不称职的妈妈。就在我要关闭电脑的时候，电脑弹窗弹出一个消息通知：靠，你妈可真带感，一点都不像快40岁的女人。400块，今天我还要，这次要视频。我如坠冰窟。是一个叫做心爱的软件，被藏在一个大文件夹的深处，上面有密码。我试探输着儿子的生日，成功登录了进去。密密麻麻的消息红点，置顶的群聊轻松刷起99加。我抖着双手点开消息，全是儿子把我的隐私照发给他人卖钱的交易。已婚妇女的腿照，黑丝蜜腿，200打包。这是我上次和老公玩情趣时穿的。火辣身材，男友角度，隐私部位，包你满意，400拿走。这是从我裙子底下向上拍的视角。浴室诱惑，欲迎还遮，高清视频500送给你。这是我家浴室内的角度，里面还有很多其他的照片。有他女同学的，有他女朋友的，甚至还有他女老师的。置顶群聊里面的内容更加不堪入目，全都是这种下流信息。我眼前发黑，几乎就要昏倒，双腿疲软，不能接受这个事实。我那3好学生的儿子就是个畜生不如的狗东西。我哭着给老公打电话：老公，你快回来，我们儿子简直是个禽兽。
老公听着我的哭喊，匆匆赶了回来，我扑到他的怀里哭。老公忙问：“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是？”5岁的女儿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扯着我的裙子一起哭。老公手忙脚乱地安慰我们2个。我强撑着精神将她带到儿子的房间，给他看电脑中那些不堪入目的信息。老公面色巨变，我上气不接下气。儿子不知道什么时候学坏了呀，这简直就是畜生。老公拍拍我，真是太过分了。老婆，这件事情交给我吧，我来处理，好吗？他认真看着我，我靠着他可靠的肩膀点头。我实在没有勇气去接受这种打击。我悲痛说：“我叫了专业人士来，儿子这些照片不像是自己拍的，家里可能有监控。”我看着老公，你说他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？明明是一个好孩子啊。老公却有些沉默，皱着眉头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我顾着伤心，每想起一句儿子电脑中的话，我就心痛一份，窒息一般喘不过气。没有注意老公不同寻常的反应。专业人士来得很快，随后发现不仅仅是在客厅、浴室中、厨房里，甚至于家具低处都装满了微型监控，甚至有的地点装了不止一个。最后他们要进主卧搜索。老公面色不好看，他们将家里翻得够乱了，主卧有我，儿子不敢装的。我坚持，泪止不住流。老公，儿子就是个变态。我们不知道他会做出什么的。最后，专业人士在主卧也搜出了几个监控，角度很刁钻，却能清晰照射出床上人的情态。死了的心更死了。是不是每一个我和老公亲密的时候，都有一双眼睛兴奋地窥视，选取最刺激的片段，想着如何牟利？我几乎要昏倒了。老公抱住我，握紧我的手。老婆，你别再想这件事情了，相信我，我会处理好的。我摇头。老公，这侵害的不止我一个人的权益，我要报警。这种儿子不要也罢。妈，不要啊，我错了。妈，求你了，我以后再也不这样做了。儿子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了，跪在我面前磕头。他一把鼻涕一把泪，跪在我面前磕头，力气很大，额头很快红了。老公让那些专业人士离开，回头狠狠扇了儿子一巴掌。养你这么大，你就是这样对你妈的？你的良心呢？你的底线呢？还不快点和你妈妈道歉？儿子被扇的脸瞬间红肿，嘴边溢出血丝，他捂着脸抱着我的腿哭。妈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求你不要报警啊！我马上就要高考上大学了，这样会毁了我的一辈子的。你不是说我是你的骄傲吗？我会好好学习，考个好大学，不辜负你的期望的。我狠狠扇了他另一张脸。你就算考上了大学，也是人渣。成绩好不代表人品好。这么多年对你的教育，你都当耳旁风了吗？老公扶住我。老婆，儿子再怎么说，也是我们的亲骨肉啊，还只是个孩子。做的再不对，那也是那些教唆他的人的错。我会处理好，将他们绳之以法的。我们给儿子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吧。儿子猛点头，抱住我的腿。妈，是啊，你不是最爱我吗？求你给我改过的机会吧，我再也不会这样做了。我会配合爸爸的。我闭上眼，心死莫大于哀。儿子见我不说话，咬咬牙，猛地朝桌角撞去，刹那就流了血。妈，你不相信我会改，我用死来证明。我看着地上的鲜血吓到了，
老公匆忙扶起儿子，我和他一起把儿子送到了医院。儿子握住我的手，努力说：“妈，我真的错了，求你，求你别报警。我才18岁，我还想读大学，还想以后挣钱带你们过好日子。”我心乱如麻。儿子的血流在手上，刺痛着我的眼睛。老公也劝：“老婆，儿子这么多年这么乖，只是误入了歧途，他一个小孩子懂什么？我们将那些带坏他的人抓起来。”最后，我看着他们父子哀求的眼睛，点了点头。儿子眼睛瞬间亮了，抓着我的手保证：“妈，我以后绝对不会再犯了，我会好好读书，成为你的骄傲的。”老公义愤填膺说：“那些带坏儿子真应该得到报应。”我心里还是很闷，闷闷的痛。不管怎么说，这件事终究让我有了隔阂。很快到了医院，老公带他去检查，好像要办理住院，我去缴费。回来时电梯维修，只能走楼梯，却在楼梯口见到了刚刚还痛得奄奄一息的儿子和带他检查的老公。老公顶着那张熟悉的憨厚面容骂道：“特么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，被他发现了？现在监控全拆了，我们怎么拍照片去卖钱？还差点报警了。”而刚刚寻死觅活自杀说着要改过自新的儿子嘴里抽着烟。我特么怎么知道 ？MD 他居然敢随便进我房间查我电脑，曹怎么办啊？我今天还有单子呢。老公皱眉：“什么单子？我手上还有些存货。”我瞪大眼睛，不可置信看着这一幕。老公突然转头：“谁在那里？”我死死捂着嘴巴，避免自己控制不住的抽噎声传出去，匆匆跑开。刚刚的那一幕在我脑海中循环上演。明明是3伏天，可我觉得很冷，冷得我颤抖着，几乎要站不住。几十年亲密无间的丈夫，10几年亲近信任的儿子，一朝之间全都变成了恶鬼人渣。每当我和老公亲热的时候，他想着的是如何让我摆出好看的姿势，好卖钱；每当我关心儿子的时候，他想着的是如何找出偷拍的角度，获得吸睛的照片。痛不欲生。我蹲在地上，旁边的人来来往往，无人注意到的角落里，一颗心悄悄地死掉了。我抖着手输入号码，几次输错，我删了重新拨号。听见声音那一瞬间，我泪崩。“你好，是警察吗？我要报警。”我151时向警察说清楚了现在的情况。警察很重视，但是不能打草惊蛇，他们需要潜伏一段时间，才能将这些隐藏在网络里的阴沟老鼠一网打尽。我默默收拾好自己的情绪，起来的时候眼前发黑，一阵眩晕，我扶着墙，佝偻着身子。再看时间，已经过去大半个小时了。我挪动着脚步回到病房，老公担心看着我：“老婆，你刚刚去哪了？”我勉强笑笑：“去结账了，人多，所以时间久了点。”老公观察着我的脸色，儿子就没那么好的定力，急切问：“妈，你刚刚有没有去楼道那里啊？”我假装疑惑，心脏顿顿的痛。“没有啊，有电梯，我为什么要走楼梯？好几层楼呢。”儿子松了一口气，我敏锐闻到他身上烟的气味。老公摸着我的脸：“那老婆，你的脸色怎么这么难看？发生什么事情了吗？”我不露痕迹躲开他的触碰，惨然一笑。任谁发现自己养了10几的儿子偷拍隐私照片拿去卖钱，脸色都会不好吧？儿子脸色巨变，拉着我的手：“妈，
我会改的。你别难过了，我以后一定重新做人。骗子！老公也安慰我，是啊，老婆，我们以后还是和和美美的一家人。这件事情就当做一个小插曲，我们家照样好好的。都是骗子！我含着泪笑着点头，好，人渣，败类，去牢里在一起和和美美吧。能说我记忆力好吗？我居然清晰记得那个群号。趁着他们不在，我打开我许久没用的电脑，搜索心爱这个软件，到处都有它的传说，却到处都没有下载途径。我没有气馁，修改个人信息，变换习惯语气，在网上将自己包装成了一个油腻失意的男人。花钱进了一个同样这样男人的狂欢贴吧，在这里，我成功找到了软件链接。链接给你了，这里面都是好东西，要不是你和我聊得投机，我才不舍得分享。冷掉的电脑屏幕映射出我冰冷的面庞，我面无表情打字，那可真是太好了。进去搜索那个群号，熟悉的群聊出现在我的眼前，里面正在狂欢，熟悉的头像正在大放厥词。兄弟们，吵得吓死我了，差点被我妈发现了，幸好糊弄过去了。老规矩呀，老规矩。照片50张，打包200块，视频500，保管你满意。是我那口口声声说要改过自新的儿子。另一个头像也不甘示弱。兄弟们，这儿有超长视频。我老婆是学瑜伽的，嘿嘿嘿，各种高难度不在话下。高清无码，欢迎试阅。看得上的联系我解锁全版啊！纵使做好了心理准备，点开视频，我还是摇摇欲坠，愤怒与绝望充斥着我的心，浑身颤抖，从凳子上无力摔了下去。太恶心了，恶心至极！我那憨厚温柔、爱我几十年如一日的枕边人，才是最大的恶魔。我的泪似乎要流干，模糊我的视线。恨意支撑着我，摸索着重新坐回凳子上，抖着双手加上那个头像。我口口声声说要为我讨回公道的老公，他同意得很快。我打字，请问这个怎么卖？对面回复，老规矩，1000，你可别觉得贵，这些可包含了很多次视频，你喜欢的我都有。而且我还会附赠一些其他的精品照片，私藏的，嘿嘿兄弟，你会满意的。我毫不犹豫点进他分享的链接付钱，他很快把所有的视频压缩包发给了我。我越看越心惊，越看越恨。这些里面甚至有早期我和他在一起的视频，就是说，他自始至终都是披着人皮的畜生。最后，他还发了一张照片，珠圆玉润，雪肤黑发，赫然是我才刚刚5岁的女儿。嘿嘿嘿，不知道你好不好这口，我老婆好看，她也漂亮。摆出来的照片我看着都心动，脑海中紧绷着的线终于断了。我疯狂打字怒骂：你这个畜生不如的东西，狗东西！他才几岁啊，你这个畜生，你该去死！死！最后一句话出现了鲜红的感叹号。我声嘶力竭摔毁着东西，将我和他的婚纱照摔得稀巴烂。在儿童房玩着玩具的女儿被我吓到，跑回来抱住我：妈妈，不哭。妈妈怎么了？妈妈不哭，玩具给你，妈妈高兴。我紧紧抱住女儿，泪水打湿了她的衣服。宝宝，对不起，妈妈没有保护好你，都怪妈妈没有早点发现，都是妈妈的错。妈妈一定要让那些畜生下地狱。我哭，女儿也哭，最后泪流干了，
心千疮百孔。我的神智回来了一点，我搂着女儿，心疼擦去她的眼泪。宝宝，妈妈问你，你如实告诉妈妈好不好？女儿点头，妈妈不哭，我什么都告诉你。我咬着牙压抑自己的哽咽声。妈妈不在的时候，爸爸和哥哥有没有对你做什么呀？有没有让你穿奇怪的衣服，给你拍照片？女儿思索了很久，最后说：没有啊。怎么可能没有？女儿瑟缩了一下，意识到自己的失态，我蹲下来抱着女儿。对不起，妈妈太激动了，是妈妈不好。宝宝再想一想，有没有穿过黑色的丝袜？这次女儿想得更久了，最后跟我说：妈妈，我上次和爸爸去外面拍照就穿的是那个呀。爸爸给我换了很多套衣服呢，说要拍最好看的照片给妈妈看。我抖着双手，想起来了，上次我因为有事，让他带着女儿去拍的5周岁写真。宝宝还记得那个时候他要你摆的什么姿势吗？女儿高兴给我演示，我看着她那称得上是搔首弄姿的姿态，狠狠扇了自己一巴掌。女儿吓到了，抱住我：妈妈怎么了？你不高兴了吗？是我做的动作太丑了吗？爸爸说好看，我以为妈妈也会喜欢的。我摇头：没有宝宝，你很美。答应妈妈，以后不要做这种动作了好不好？是妈妈没有及时教好你这些知识。悔恨在心中蔓延，我摸着女儿的脸：妈妈只有你了，宝宝，我们去外婆家住一段日子好不好呀？女儿很乖点头，只要妈妈能高兴，我就去。我把刚刚的聊天截图一张一张发给了警方，保存了所有的证据，销毁了所有的记录，只私心掠下了女儿那张。我可以丢脸，但女儿不行。她还只是个什么都不懂的孩子。收拾东西的动作很快，我们下午就出现在了我妈妈家。妈妈开门见到我愣了一下，随后温柔说：乖宝回来了，正好今天做了你爱吃的排骨，快进来。看见妈妈我抽噎，妈，哎呦，这是怎么了？乖宝，妈妈很生气，是不是她让你受委屈了？我这就去给你讨个说法。我摇头，我就想回来，我就是想你们了，很想很想。顾辉打电话问我怎么突然回去了，我听着他的声音几欲作呕，但还是和他虚与委蛇，就是想家了，过几天回来。不知道是不是心虚，他没有追问，只留下一句：我和儿子在家里等着你。我讽刺一笑，率先挂断了电话。后来几天，我继续在这个群潜水。这些人渣，背叛妻女，偷窥邻里，只敢在网络里喘息松开那丑恶的触角，一个都别想着逃。我将所有人信息都制作成表格，每一个人在群里说出的每句话，都会被事无巨细地记录下来。我忍着恶心和每一个男人聊天，听着他们侃侃而谈周边的美女，性幻想每一个女人。我把他们丑恶的嘴脸都记录在册，记录他们在阴暗里的罪行。警察也在努力调查这些人的现实信息，群里的人都是匿名，一个个揪出来需要时间。我握紧双手，再忍一会儿，马上了，马上他们都会付出代价的。群里热火朝天，我的小窗也热闹。嘿兄弟，我这是和你聊得来才联系你的，听说你也在安城。是的呀，怎么了？真不错，有没有兴趣加入我们？这周六，嘿嘿嘿，线下来场啊！我皱眉忍着恶心，来什么呀？哈哈哈，兄弟什么别忘了我呀，我有钱。好嘞，
我拉你进群。我被拉进了一个小群，里面我发现群主是我那狗东西老公。他发消息，怎么又来一个，信得过吗？拉我进来的人说，包的呀，这位兄弟有钱。这句话出来，我发了个大红包，群里人态度瞬间变了。那好，带上兄弟也很好，正好一起。幸好我之前换了一个号，不然现在可就不能继续参与了。他们到底打算做什么？我面无表情发消息，兄弟们，我们究竟要去做什么呢？先说好了呀，不刺激的我可不去，包刺激的呀。我们安城有个偏的镇子，你知道吧？那里有一个智力障碍的女人，你别说，长得真特么漂亮，还是独居。嘿嘿嘿，这不上了1周班，正好去放松放松。我关掉电脑，跑到厕所吐得昏天黑地。回来群里都在询问我，我冷笑一声：好啊，保证准时到场。不过单是我们玩有什么意思？我爽就让群里兄弟一起爽。我们直接直播怎么样？有人应和：好啊，想想都刺激。也有人担忧，这样容易暴露吧？我们被抓了怎么办？我循循善诱，我们可以直接隐私直播，很隐秘的。我混迹这种网络那么多年，我可以提供。你们想想，现场的热乎的，群里兄弟爽了，你们不觉得更刺激？最后那个熟悉的头像拍板定音，好，就用你的直播，不过要我们检查一下。他们把这个消息发在群里，很快受到了热烈的追捧，一场荒谬恶心的狂欢。我冷漠看着滚动的聊天信息，和警察联系，鱼上钩了。我用警方的直播链接发到群里，里面也有精通电脑的人，查看后都觉得没问题，于是都迫不及待等着周6那场凌辱的盛宴。时间定在下午3点钟，女人奶奶要去做小工，她一个人在家。我提前来到她家里，她见到是我，快速给我开了门。林姐，我抱住她，这些天你辛苦了，不过很快了，今天就让他们下地狱。女人小徐微笑，笑着点头。林姐，我也是女人，我知道这种恶心偷窥幻想的滋味。你不说，我也会愿意做这件事情的。小徐是我无意间认识的，她很漂亮，可惜智力有些缺陷。对于那群人渣来说，是完美的诱饵。于是，早在我发现这个群后，就开始布局，暗暗向群友暗示有这么个女人，向他们透露多么好欺负。现在鱼上钩了。小徐的确有智力缺陷不错，但这只是让他的心智成熟的比别人晚，不代表他傻，什么都不懂。我一联系他，他很快就同意了我的请求，善良又温暖。我把手机绑好，固定在门口，只能看见门口的人进来，提前通知群里的人预热。他们急不可耐进去直播间，殊不知自己的信息正被警方飞速检测录入。飞速拿出另一个手机回着直播间里的消息。此时群里正在闹腾，靠，怎么还不开始？已经迫不及待了，在直播间待了几分钟了。3点准时开始，别急呀。这句话出来，弹幕消停了一会儿，随即爆发出更加污秽的言语。我靠，我要点姿势，我要看。前面你真保守，要是我就几个人一起。在群里也有人在飞速刷着消息，我热情介绍他们每一个进入直播间，亲自送他们上案底。2点50分，比和警方约定时间早了10分钟，几人出现在了门口。
几张戴着口罩的脸出现在直播间里，遮得严严实实，只有一双银斜的眼睛在滴溜溜地转。邪笑着推搡敲门，小徐装作有些害怕，给他们开了门。哟，妹妹挺懂事。小徐躲避着他们的触碰，我几乎忍不住冲动想要冲出去，理智阻挡了我的行动。我在门缝里看着他们毫无戒备，被小徐喂下我早就下好料的水，扑通倒了满地。我冲出去抱着安抚小徐，别害怕，我会处理掉他们的。小徐点头，在我怀里微笑说：“林姐，我和你一起。”我握住他的手，坚定摇头，不容拒绝地将他送进了房间。这些脏东西，我一个人就好了，不要脏了你的手。将直播关闭，我再次出现在他们面前。顾辉瞪大着双眼：“你怎么在这？老婆，你听我解释。”“没事的，解不解释不重要的。”我蹲下捏住他的脸，看着他慌乱恶心的眼睛，狠狠用刀戳瞎了一只。他在地上翻滚哀嚎，我微笑：“你不是要解释吗？我在帮你啊，没了眼睛就看不了了吧？”我欣赏他狼狈的模样，慢条斯理用刀划过他的身体。老公抖着身子，却只能无力拽住我的衣角。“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老婆，求你了，别冲动。”我毫不留情在某个部位狠狠一扎，他疼到抽搐，眼睛冒白，血窟窿还在冒着血。错了就要改啊！刚刚也是我粗心了，只是眼睛怎么够呢？帮你代劳了。不用谢。老公疼得昏了过去，重点部位扑哧流着血。其他几个在地上像蛆一样扭动的男人，看着顾辉的惨样，纷纷恐惧向门口爬去。都是他的错，我们什么都没干，让我们走吧，求你了。我微笑，随手用刀挑起一个男人的下巴。女儿的照片很好卖吧？你在让他摆拍的时候，考虑过他的感受吗？现在才知道后悔，晚了。男人眼睛瞪大，痛到失语，刀渗着血。另一个肥胖男人见到疯狂向后爬，在药物作用下却只能缓慢挪动。我居高临下盯着他，我知道你很猖狂吗？每日偷窥邻居肮脏幻想很爽吧？我让你更爽好不好？手起刀落。我欣赏够他恐惧发抖的表情，走向角落最后一个最年轻的男人。他痛哭流涕求我：“妈妈，求你了妈，我是你10月怀胎生下来的呀，我求你了，我今年才18岁，我还什么都不懂，我还在读书，求你别这样，我一辈子都会毁了的。”我突然觉得可笑，生生质问气血：“那你有没有想过养你这么大的妈妈？我对你10几年的养育之恩，就换来你这种白眼狼吗？你们都该得到报应，余生就在监狱里过吧。”伴随着凄厉的尖叫声，警笛嗯哩嗯哩响起。我放下刀，如释重负，终于要结束了。一个女警察进来，看到这一幕，嘴唇嗫嚅，最后无奈叹了一口气：“你这又是何必呢？他们交给我们处理就好了，你不必自己牵连进来的。”我惨然一笑：“我恨呐！我的心无时无刻不在燃烧，恨不得将他们折磨致死。姑娘，你知道被背叛的感觉吗？几10年的美好全是假的。如果不是我还有一个女儿，只是这样还是太便宜他们了。”女警抱了抱我，其他人动作迅速将地上的败类们拘留。我也被铐上手铐，随着一起去了警局。女警轻柔带动着我向前：“
别担心，我们会帮你的。这群人应该得到这样的代价，只是去走一个流程。我在询问下供认不讳所做的所有事情，把自己在群里收集的证据交给警局。警察们通过直播间数据破译出了所有人的信息，气得面色铁青。这群畜生！这是一场虚拟的狂欢，这是一场隐秘的罪恶，但都会在天光乍破那一瞬间无所遁形。全网震惊，多可怕！眼中亲密的枕边人、信任的朋友、单纯的儿子，都有可能是披着人皮的禽兽。这是一场旷世的官司，牵连人数达数千人。这还只是一个群的，还有无数人苟活在暗处，阴暗没有被抓住。开庭那一天，我坐在被告席，狠狠地一眨不眨地记住每一张恶心的面庞。他们痛哭流涕求饶，我只是一时糊涂，求你们，你们不要这样。我是公司的高管，我有很多钱，你们要多少都可以。老婆，老婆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我们只是冷冷地看着他们狼狈至极的跪地求饶，无动于衷。原告1号，中原，男，32岁，传播淫秽视频，判10年有期徒刑。2号，陈元，男，18岁，判8年有期徒刑。3号，傅鄂，男，55岁，判6年有期徒刑。这是一场盛大的审判，所有人都得到了报应，为他们的行径。全部结束后，我看着天边投下来的阳光，露出了这些天第一个真心的微笑。真好，真好，终于结束了。妈妈，我和外婆来接你了。女儿清脆的声音响起，她冲入我的怀抱。我摸摸她的头，看着旁边担心看着我的妈妈，心里一股暖流游遍全身。妈妈很高兴宝宝和外婆来接呢，只是妈妈还不能走。谁说的？女警出现在我身后。林姐，我们经过激烈的讨论，认为你不构成拘留条件。小芳笑着看我，所以你现在可以回家了。悄悄靠近我的耳边说，不过就是几堆烂肉，金贵什么呢？真解气。这种人渣就应该被这样一绝永换。说完冲我挤眉弄眼，我含着泪挥手。谢谢。我抱起女儿，牵着妈妈的手，在光里面大声说，走，我们回家。